近日，陈奕迅受访时坦言，受疫情影响，自己已经很久没有收入了，但生活还不成问题。表示自己不是花钱很多的人，还有剩一点来过活，还透露因为之前因为巡演经常不在家，有时候回家会被女儿嫌弃，你在家我有点不太习惯。陈奕迅还表示他这一段时间在家里也没闲着，除了调解两只狗狗的纠纷，也会打网球，去健身房。陈奕迅去年底原定要在香港红馆举办25场演唱会，后来因故取消，今年又遇上疫情，让演唱会重启时间遥遥无期。在被问到是否计划再举办一次在线演唱会，他回答还没有想，还表示现在期待的是真人去大家前面做演唱会。有不少网友表示很想知道陈奕迅口中所说的剩一点究竟是多少，估计也是普通人望尘莫及的。虽说工作受影响，但也得闲能多陪陪女儿，弥补之前的空缺，也不失为一桩美事，也希望能早日在舞台上看到尽情歌唱的陈奕迅。对。